今天让我们来讨论怎么样才算是皈依法。那我们之前讨论过了，法是佛陀教导的指引我们的这个自然界的法则，还有那个发现和印证自然界的法则的方法。那佛陀教的这些法，我们为什么要皈依它呢？因为自然界的法则呢，决定了我们到底会快乐还是痛苦。我们如果以自然界的法则走，我们就能够达到我们生命的理想和目标。我们违背了自然界的法则，我们就是要受苦的，因为呢，它都是有它的因果，你做不对的，它就不会达到对的结果了。所以这个法我们需要去皈依它，也依靠它，以自然界的法则去生活，就像科学家是依自然界的法则去研究去发明，我们也依自然界的法则而离苦得乐，所以它是非常重要的，就像光明一样。因为我们有光，我们在黑暗中，因为破除了黑暗，我们才能够看到那个路怎么走出来。所以光明的重要就是让我们破除黑暗，法的重要就是让我们远离给自己痛苦、给自己迷惑的道路，然后呢，远离一切的痛苦。所以这法是很重要的，就像光明对于驱除黑暗的价值，法驱除我们那个生命里面的迷惑、生命里面的苦因，是有着非常重要的价值。我们人们活在这个世界上，还不是想要多一点快乐，找到快乐，远离痛苦吗？那么呢，正是因此，我们这个法就变得非常重要，因为有法，我们才能够达到我们要达到的这个目标的。所以，我们皈依法呢，我们就是要真诚的依法去生活。那佛陀教的法里面呢，有什么重点呢？一是讲这个操守啊，行为应该如何啊，如何训练我们的心啊，如何远离恶言，培养善，还有如何的我们的净化我们的内心，如何去印证生命的真相，体证四圣谛等等，这是佛陀教的这一套，我们都叫做法。还有呢，就是一种就是戒律，戒律法也律，其实戒律也是法，它是另一个层面的法，那我们也要守。所以当我们皈依法的时候，我们就要很真诚的依佛陀的法去生活，我们要依佛陀的给我们定下来的戒律，出家众守出家众的戒律，在家众守在家众的五戒啊、八戒啊等，守着戒律。所以我们要依佛陀的法以律去生活，那我们就真正的是以佛陀的法以律为依靠了。所以这就是真正的皈依法。所以皈依就是以它为依靠，它不是一种模模糊糊的东西，不是说我们念了我们皈依了我们就必然的得到保护，而是我们念了我们也承诺了我们的皈依，然后呢，我们依着这个法去生活，那我们就真正的得到这个法的保护，真正有这个皈依的力量了。所以当我们皈依了法过后呢，那我们如果要守着我们这个皈依呢，我们就要远离那些错误的法、邪法、误导人心的法，叫人家远离善的法、远离真相的法。所以呢，这种我们叫做非法，巴利文叫阿达玛，阿达玛就是非法。所以当我们远离非法，我们才真正的算是皈依法。如果我们没有远离错误的法、迷信的那些东西呢，那我们这个皈依也不会有这个皈依的作用了。所以要皈依法，就是要真正称得上是皈依法，就是要依法而生活。这个法这里呢，也包含了佛陀的戒律。